好，你好，因为我们本身自己在马祖已经开了餐厅，那我们家族是做家具的，那自己本身在台湾有家具工厂，在樱桃路这边有工厂，那我们是想说也方便马祖的乡亲，想要买什么不用买一样东西还要飞到台湾去看，在这边就可以订到，而且就可以享受到说我们直接码头帮你们送到家的服务，你就可以很省了很多的时间跟节省很多的金钱。那至少我们是工厂，家里还有需求的话，我们自己有很多的目录，你要各式各样的，包括学生的书桌啦、柜子啦，我们通通都有，样式都很齐全，什么都有。很多床垫没多久就变形了，那我们本身自己有工厂，我们自己本身都有个 NG 的那个护边，所以我们的床垫做了边边不会垮。所以我们在金门卖的很好，很多基本上很多民宿新的民宿都是采用我们家的床垫，而且我们这个是自己的品牌。诺蒂亚是自己的品牌， Google 都可以找得到。正常是一二三，因为我这边摆不下，就摆二三。那我们的沙发都可以量身定做，而且现在都流行猫抓皮。所谓的理事长，但是我们这是新北市的家具公会的理事长。价格的上就是跟台湾是同步，除非你这个体积材质是大的，我们就是加你海运费，因为这个海运也不是我拿走，基本上就是船公司拿的，这个我会看材质。那我们现在的定价床垫甚至都比台湾还要便宜，因为我知道客人会去台湾比价，那比一比他觉得我开的价格实在，那我们这边开的都是一个特价，代表就是说我实际要卖你的价格，我也不高开，高开你也不会跟我买，所以客人比价上他就知道了。